这几年，天奇视频和乐盟竞争激烈。叶晨阳回国之后，一直和他没有来往。他为了获得天奇视频的投资，窃取了乐盟的项目计划表。我不能眼看公司受这么大的损失，我必须反抗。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这些啊？我如果没有证据，我和你说这些，你会相信吗？这些照片。 是萧何发现叶晨阳有问题，偷偷拍摄给我的。我也批评过萧何了，但是我又怕你会误会我，所以一直没给你看，因为我不想让你看到我受挫的样子。可后来我发现，我越是想努力的遮掩问题，只会让你离我越来越远。 丽丽，我没有你想象中那么完美。我知道我有很多问题，但是我会改。我发誓，赖正一一定会变成江丽丽喜欢的样子。所以，我不奢求你原谅我。 我只是希望你不要推开我，好吗？赖正义。你真是个傻子。对不起，我喜欢你，并不是因为你是十全十美的，而是因为你是赖正义。

永远喜欢。哎呀，真是没出息的丫头！你说啊，这男人一哄他就信了，你看见没有？将来准备这个小子，啊，吃的死死的。你、哎、呀，别管这么多，随他去哎你这心真大呀！还笑呢。丽丽，利用你的事情，我很抱歉。 也许你不会相信，但是我还是要说，这段时间，我对你动过心，也是真的喜欢你。如果可以，我真想带你走。可惜，你永远没有机会了。丽丽，过来。 反正你手里也有机票，可以追上去啊。我最舍不得的人是你啊。那你还一声不响的要去澳洲？我这不是为了保护你们吗？我不需要你的保护，我需要的是你。对不起啊，我之前我没有给足你安全感。不过我现在想明白了，你把我拴裤腰带上，走哪儿带哪儿。 拴快腰带上也拴不住啊。那你想怎么样？户口本带了吗？民政局五点半下班，还来得及。走。<laughs> <laughs> 在那段交换的时光里，有人伤害我，有人守护我，还有人不远万里逆光而来，给予我。 所有的温柔与爱，我会带着爱，怀着希望，继续前行。下一站是赖太太。